子靠进去的时候就闻到凤梨的香味了。吃过数一数二好吃的红萝卜，它的那个辛香啊，直接就窜到你的喉咙来。浓郁酱，有没有像蛋黄酥？对对。然后就一层一层的去喝它的味道。哇，我看这边超好喝的。如果评价它，我一定会给它五颗星，保证。这个厕所也太神了吧！他还要给你漱口水，好像饭店一样。嗨，我是趣哦，今天我又来 Google 的美食家，我又 Google 到一间五颗星的，100多个评论，然后看起来蛮好吃的，叫做努力幸福，我去吃吃看啊。这是他的门口，时间是在那边。可以在外面先看一看喜不喜欢，看起来蛮漂亮的哦，我们进去试试看吧。幸福。大家好，今天这个环境呢，我会特别介绍久一点，因为它这个最厉害就是它的环境了，在我镜头下没有办法表现出这么多的细节。不过我进来看呢，它的墙壁啊，它的一些摆饰啊，都很有心思。特别是我走到这间厕所之后呢，我真的是吓了一跳，刷了我的三观。但也有可能是因为我比较真卡怂吧。这个厕所也太神了吧！还有那个擦手巾，然后还要准备这些东西，真是太厉害了吧！而且这个洗手台超大，好像饭店一样。然后他还要给你漱口水，太神奇了。啊，这个是什么东西啊？3D 实验水，哇，太用心了。然后我这个洗手巾还可以丢这边。它这个地方做了一个小楼梯，可以上去让你拍照。然后他们还蛮会做生意的，这边还提供了这个果干茶给你喝，连水都印上自己的名字。这个角落非常适合来打卡哦。所以我也来感受一下当网美的感觉，然后它这个柜台这个泡咖啡的空间呢，也特别的干净整洁。这个是它试喝的饮料，我们来喝喝看。是要来开盲盒的感觉吗？对对对，就是感觉怎么样？鼻子靠进去的时候就闻到凤梨的香味。而且它不是甜的，它是淡淡的，对对对，它只有香味，凤梨对茶香味这样子，很厉害，天然的感觉，不是那种假假的那种凤梨味道，蛮棒的。然后我们刚刚试喝的这个这些东西都是用这个果干直接去泡的，所以它不是弄很多糖，它只是直接凤梨味道下去，这个这间超厉害。真的是一间细节满满的店，来帮我抽出来。好，来看一下哦。哦，还有这样子，这是茶菜单。好，翻一下，可以看一下什么东西。这个东西价位。喝的。这是他喝的。刚刚的水果茶，我试喝。还有酒啊，超棒的。然后我们看一下还有什么内容。然后这个是鸡胸香料鸡，然后这一块是豆腐，然后这个是南瓜，然后玉米笋这些东西，然后这有一个那个毛豆，然后加藜麦，哇，然后这个是一个玉子烧啊，萝卜，不是，它是马铃薯，这马铃薯很好吃。给你一个小小的贡丸汤，跟这饭里面有藜麦。这是秘制炖牛腩套餐，好，我们就带来试试看。胡萝卜呢，筷子一插下去的时候呢，就已经快要分离了，炖得非常的软。炖煮出来了，这是很舒服，好吃到无伦次。这么好吃，超好吃的。然后它的这个牛腩的这个应该是就是属于红烧的口味吧。那你一吃下去，它的那个辛香啊，直接就窜到你的喉咙来。
微辣，但是不吃辣的人可以接受的辣度。然后这个牛腩呢、啊，也是非常的软嫩，几乎是一放到嘴巴里面就会分离，就会化开的感觉。好，我来试试看这个哦，我刚才吃过这个鸡。这个鸡然后很，其实苏北鸡有很多店啊，他们用的是其实是调理包的，它那个感觉上不知道是不是调理包，可是有比较好吃。那应该是它处理比较好，然后它外皮有稍微煎过，所以特别的香。所以今天的这个苏北鸡是我目前几家店来说算是吃到比较好吃的。然后菜差不多，这个弄得很好吃，它的味道。很好，调味调很好。然后这个很特别的，正这边有黑黑的那个，这是松露酱。然后这个我刚刚以为是萝卜，就不是，它是马铃薯，然后很香，然后咸咸的样子，然后很香，尤其是弄到一吃到那个松露酱，这个很特别好吃。它小菜弄的很精细这样子。好，然后我喝一下这个汤。这个汤是贡丸汤，我就贡丸汤。它的那个汤啊，里面的萝卜味很浓，它其实过很久了，跟汤里面都是萝卜的味道，很好喝。虽然看起来是很普通，其实它这里面东西都用了蛮用心的。好，因为秋太说这个玉子汤很好吃，你给它看完整的样子，完整也没有这样小有，有没有像蛋黄酥？对对对，一样。对。然后它这个上面呢、啊，其实是有一点点起司，然后去烤过这样，把它加热融在上面。那这个应该是蛋卷啦、啊，因为它玉子烧是有甜味的，是不是？我分不出。有啊，这是玉子烧，这是甜甜的。我觉得没有什么甜味，是咸的。对对对。那反正就是我喜欢吃那种甜味，我反而不喜欢吃那种但是甜的。很甜的那种，冰冰的那个，这个很好吃。我们刚刚都会发现这一个也超级好吃的。这个是炸豆腐，就是日式料理店里面啊会单卖一份多少钱啊？然后这个在里面的配菜都超精致的，这个完全是可以单点的等级，超级好吃。这超级好吃的，真的。好，来看一下我的话梅咖啡。他说这个咖啡里面有三颗话梅，然后呢，他的咖啡里面呢用气泡水去加在里面。我等一下来喝喝看。看一下话梅，哎呦喂呦喂，这是话梅的里面，你来喝喝看。很特别的味道，不会不好喝，而且我觉得非常好喝，因为还有气泡水把那个话梅把那个气泡把那个话梅的那个味道带出来，然后它那个咖啡的苦味，渐渐就化掉，化在一起，蛮好喝的，真的蛮好喝的，这个蛮推荐喝的，而且很特别。每一样东西都做得非常的用心。是装那个油醋酱的瓶子。对啊，还印上他们自己的那个。好，这个是我套餐的饮料，冰的海盐焦糖拿铁。你看哦，这个饮料啊，我还没有把它搅拌开，它目前是三层，然后我就一层一层的去喝它的味道，它真的每一层味道是不同的，超特别。上面这层啊，比较是奶泡，就比较没有味道。然后中间就是咖啡的味道，然后最下面呢，你要出到最底下去喝，因为喝到底下全部都是焦糖。把它搅开来看看，把它味道融合在一起看看。因为刚刚其实单喝咖啡有点苦。哇，打开这边超好喝的，就有点像是那个咖啡牛奶那种感觉。好了，吃完了，然后就他要去看中医，就在附近。然后呢，我先来总结一下这间店，我觉得这间店是一间神店。然后，如果让我评价它，如果要 Google 评价它，我一定会给它五颗星，保证给它五颗星，就没有什么4.5这种，我就给它五颗，因为它厕所啊什么超厉害的，然后东西真的非常好吃，而且尤其是你要点就要点它的套餐，它套餐那些的配备啊都很好，每一个都很细心的做，而且吃到很多的东西，而且都是那种很原味，
然后好吃的东西。然后如果你有来的话，你带朋友来真的超有面子的。然后再来就是你在吃他的那些东西，就他有一个加那个饮料的，就是说哎加80块，然后可以点130一下，饮料就是加的，然后或者是再加一个加130可以加多一个点点这样子。那个饮料那个必点，因为他饮料做的很精致。我觉得一定要点。最后呢，吼，就是你来看它那个价钱啊，可能会稍微觉得比较贵一点，但是我跟你讲，还是物超所值啊。因为我跟你讲，价钱这个问题啊，吼，我会觉得这是我的问题，不是他们的问题。所以我觉得这一间店我真的是非常推荐的，我真的有吓到的。好了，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了，拜拜。